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袁冰妍新剧生图流出，网友和粉丝却吵翻天。观众缘真的是一门玄学，在不少网友看来，张雨绮五官精致立体，颜值远胜袁冰妍。但事实上，袁冰妍无论是粉丝数量还是路人缘都更胜张雨绮，因为袁冰妍所扮演的玄机实在太圈粉，不少网友都对她有玄机滤镜。但即便火爆如琉璃，也有没看过网友，在他们看来，袁冰妍长相平平，宛如素人。更有网友爆出袁冰妍的路透图都是精修过的，并晒出袁冰妍的生图和精修图对比，表示差别很大，并隔空喊话袁冰妍，有些动作走着走着就横着走了，比如大闸蟹，有些人修着修着就以为是精修了。袁冰妍，你怎么看？言语之间的挑衅之意十分浓烈。对此，袁冰妍的粉丝自然也不能坐视不理，他们表示每个人都有状态好坏的时候，拿状态的时候和差的时候对比完全没有必要。袁冰妍的这张生图穿着宽松的 T 恤，和妆发不搭，表情也被捕捉到了不自然的一幕，自然不能和剧中精心打扮过的样子来比较。就算是仙女也会有跌落凡间的某一刻，何况袁冰妍从未立过大美女人设，她不过是普普通通的小演员一枚罢了，这样说她有点过分了。目前网友和粉丝各执一词，甚至牵扯出许多其他的艺人，而争论的根源竟是由于那一张生图。你觉得袁冰妍生图状态如何？你觉得个别网友和粉丝谁说的更有道理吗？